世界上最惨无人道的奥斯维辛集中营，它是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爆发之后，纳粹设立的最大规模集中营。那其中包括了1940年建造的第一集中营，主要呢是用来关押波兰的政治犯；1941年建造的第二集中营，用来大规模的屠杀犹太人；和1942年建造的第三集中营，为德国的工业公司提供奴隶。而最早建设集中营的目的那只是为了关押战俘。但后来阿道夫·希特勒和他的党卫军开始奉行极端民族主义和种族歧视政策，并且宣传雅利安人种优越论，让集中营的性质也出现了很大的变化。那做的事呢，也就变得越来越疯狂。那其中最著名的就是他们想通过最终解决方案系统性的消灭所有犹太人。那这种带着仇恨的反犹情绪在整个欧洲历史上其实是有根源的，比如宗教的偏见，他们认为耶稣的死跟犹太人是有很大的关系或者是放贷收取利息的经济矛盾。那特别是到了20世纪上半叶的德国，纳粹党把对犹太人的仇恨开始无限的放大，差一点就演变成了种族大灭绝。其实这一切都要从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开始说起。战败后的德国签署了凡尔赛条约，失去领土的同时还要支付巨额的战争赔偿，这就直接导致了1923年德国的通货膨胀率达到了顶点，甚至有一段时间物价每2天就会翻1倍，让老百姓手里的纸币变得一文不值。那到了1929年，全球爆发了经济大萧条，让德国的失业率也变得居高不下，整个社会都生活在焦虑和绝望的情绪里。也就是在这种混乱不安的环境下，还传出了一种非常危险的阴谋论。那大概的意思是说，德国军队的失败主要原因不是在战场上打不过敌人，而是在国内出现了叛徒。那这种言论在当时确实误导了很多人，让大家认为犹太资本才是导致战争失败的导火索，也成为了德国最大的敌人。而希特勒他就是借着这股东风迅速崛起的。因为纳粹他是一个极右翼的政党，宣扬的都是民族至上和种族优越论，来利用百姓对犹太人的反感，促进国内和党内的团结。尤其是在掌权之后，他们把犹太人、同性恋还有吉普赛人都定义成是民族的敌人。从最开始的社会隔离，到禁止犹太人担任公职，取消犹太人的职业资格，再升级到剥削他们的财产和公民权，强制犹太人佩戴黄色六芒星的标志，之后再把他们像牲口一样的迁移到一个特定的区域生活。因为从1941年开始所有地区的犹太人都会被送到奥斯维辛集中营进行系统性的毁灭。那这里说的奥斯维辛，它其实是一个重要的交通枢纽，那基本所有的铁路都要从这里经过，甚至根据推测，在运输高峰的时期，平均每天都会有8000多个犹太人被迫的登上一列拥挤的火车，运送到奥斯维辛集中营。而纳粹呢，会把这些犯人像畜生一样的塞进去，根本就不在乎他们的死活，也不会提供任何的水或者食物。但如果你很幸运的话，在黑暗的车厢里可能会听到一些建议，比如等到达了集中营之后要如实的回答自己是什么职业。那其中最吃香呢，就是木匠或者裁缝这些。那听到这，你可能会想不到，职业跟生死它其实是牢牢相关的。那在进入了营门的那一刻开始，你能看到的场面跟地狱其实是没什么区别的。满大街的尸体会散发出一股令人窒息的恶臭。那据说很多幸存者甚至在几十年之后还是忘不掉那种死亡的味道。而两边的纳粹他手里会拿着武器，粗鲁地告诉你赶紧往前走。瞭望塔上的机枪也会瞄准在场的所有人。等你们到达了预定的位置之后人群就会被分成2排。那一边是没有劳动能力的儿童、孕妇和老人，他们会直接的被送到营地内的毒气室，关上大门，释放一种叫奇克隆 B 的氰化物剧毒。那刚开始毒气中含有的刺激性物质会让眼睛跟喉咙产生剧烈的灼烧感，因为在这个时候毒气已经开始影响全身的机能了。那正常来说我们人体的细胞是需要通过氧气来获取能量的，但是被奇克隆 B 破坏的细胞就会失去这种功能，所以不管你如何去做最后能感觉到的也只有强烈的窒息感，会在痉挛中慢慢的失去意识，丢掉生命。也就是说，只要在这条队伍里都会被无差别的给毒死。那是不是觉得另一排的人就安全了？当然也不是他们只是进入了另一扇通往地狱的大门。因为在那边的军医会对所有人做一些简单的身体检查，那如果你的情况不适合劳动，就代表生命走到了尽头。但只要在被拉走之前，你能有机会大喊出来自己是木匠或者裁缝这些有用的职业，德军可能会留你一命。
那除了这些，还有更残忍的筛选，因为在集中营里啊，有一个死亡天使叫约瑟夫·门格勒，他是行动组的老大，可以决定谁去毒气室，谁能活下来。而这个变态他最喜欢做的就是人体实验，那些被他选中的人啊，都会成为实验耗材。那为什么说他是变态啊？因为这个门德勒他对双胞胎和患有虹膜异色症，就是左右眼颜色不一样的人，有着病态一样的执着。他会向这些人的眼球里注射肾上腺素和其他的化学物质，再去观察眼睛的颜色会有什么变化，甚至等人死了之后，还会拿走病人的眼球送到特定的研究机构，或者陈列在自己的办公室。那据说在他的实验室里啊，就有大量的眼球标本，对双胞胎的实验就更加的变态和残忍。他会让两个孩子啊同时感染上相同的疾病，再去观察病情的发展是不是一样。其中还有很多次把两个健康的双胞胎背对背的缝合在一起，想要制造出连体婴儿。但就算这些筛选你都能侥幸的躲过去啊，但等待你的也只有更深层的地狱。那剩下的犯人会被剃成光头，身上的所有物品也都会被没收，紧接着就会给你换上一身条纹状的球衣，手臂上也会被刻上编号。如果想活命的话，就必须不停的干活，并且啊，这里的生活条件非常的差，睡觉的地方也只是一个破旧的棚子。每天凌晨4点，所有犯人都会被强制叫起来。那早餐呢是没有任何的吃的，只有500毫升的劣质黑咖啡。等喝完了之后，囚犯们必须站在寒冷的冬天里，等着亲卫队来点名，确认大家都到齐了之后啊，就要开始长达11个小时的劳动，它是没有任何休息的。那中午的饭菜就是一些汤水，晚饭呢是一块大概300克的发霉面包，但是你也不能全都吃了，要留一些当第二天的早饭。那在睡觉的时候，囚犯也只能挤在一起，不用想，这样的环境里啊，简直就是伤寒和霍乱的天堂，各种疾病会相互感染。而更可怕的是，除了病死的人，剩下的只要被感染了，就会强制的被送到毒气室，人工毁灭。在这种人造的地狱里啊，大部分人呢是没有办法撑过几天的，而那些幸存下来的啊，也算得上是天选之子了。但每当回想起的时候，他们还是会忍不住颤抖，双眼都充满了恐惧。所以战争让残忍变成了生存的手段，就像731部队一样，谁能想到人类可以对同胞这么狠，连最基本的常识和道德都没有了。但可惜的是，纳粹在战败之后销毁了大量的实验结果，让我们没有办法去统计出真正的死亡人数。但历史学家一致认为，被送到奥斯维辛集中营的100多万人里，基本都是在战争结束之前就去世了。最后，战争不光是武器造成的伤害，还有人性的泯灭。但有一个事实，几乎所有奥斯维辛的幸存者都认为，在纳粹党掌权之前，歧视跟迫害就已经存在了，开始用外貌、价值观和信仰差异去衡量敌人。那这些就算到了21世纪的现在今天，这个问题还是没有办法解决。所以奥斯维辛它不是过去式，只是历史留给人类的一面镜子，只有记住了它，才不会重蹈覆辙。